如何判断你的朋友不想当人，只想当狗？一、姓名辨别法，可以用小字加上你朋友名字的最后一个字来称呼他。例如，很多狗狗都会叫小黑、小黄、小白。如果它欣然接受，说明它已经适应自己的犬类身份了；如果它抗拒，说明它还需要时间来接受自己的新身份。二、骨头召唤法，你试试艾特你的朋友，并且加上一个骨头的表情。如果它及时出现回应你，说明它已经具备狗狗本能；要是它一直都没有出现，说明它正在克制自己想要啃骨头的冲动。如果以上2点你的朋友都中了，那么恭喜你，你的朋友一定是你最忠实的朋友。